性的疾病。不过首先由李一飞播报这个小时的国际新闻。一飞。好的，谢谢林森。美国国务卿希拉里·克林顿星期六抵达伊拉克，同美军指挥官和伊拉克官员举行会谈，这是他上任后首次访问伊拉克。克林顿此行没有对外宣布。与此同时，伊拉克最近的暴力活动突然猛增，包括过去两天来发生的两起自杀式炸弹爆炸，导致150多人死亡。克林顿对记者说，尽管发生暴力事件，伊拉克的局势正在取得进展。他说，自杀式炸弹爆炸是极端主义的拒绝，因为他们担心伊拉克正在朝着正确的方向迈进。克林顿将与美军驻伊拉克总指挥奥迪尔诺将军会面，共同商讨安全局势。克林顿还计划与伊拉克总理马利基和总统塔拉巴尼会晤。在伊拉克暴力活动激增的同时，正值美国按计划在6月底之前从伊拉克各城市撤军，并且伊拉克为今年晚些时候举行的大选做准备。北韩声称已经重新开始加工废燃料棒，以生产可用于核武器的金属布。北韩官方的朝中社星期六说，这一举动是为了增加核威慑力，以进行自卫和应对敌对势力日益增加的军事威胁。在发出这一声明的前一天，联合国对三家协助平壤的导弹和核项目的北韩公司采取制裁行动。联合国制裁委员会星期五将朝鲜矿业发展贸易公司、朝鲜永邦总公司以及朝鲜太冲商业银行列入黑名单。制裁委员会主席、土耳其常驻联合国代表伊尔金对记者说，该委员会还同意更新禁止北韩进出口的项目清单。斯里兰卡泰米尔猛虎反政府武装说，在他们仍然控制的一小片地带的居民正面临饥荒。他们指责政府阻止食品运送。反叛组织在星期六的一份声明里说，当地形势可能比达尔富尔的人道危机更加严峻。达尔富尔地区的内战造成数百万人无家可归。泰米尔猛虎组织说，有15万名平民被困在东北部沿海地区的一小片战区，这一人数是联合国估计数字的3倍。联合国人道主义事务负责人霍尔姆斯星期六前往斯里兰卡，评估当地被困在战火中的平民的需要。斯里兰卡外交部长科洪纳星期五接受美国之音记者采访时否认存在人道危机。科洪纳说，我们是有一个挑战，我们完全有能力应对这一挑战。墨西哥城有关官员由于当地爆发猪流感而关闭了学校、博物馆和其他公共场所。当局说，这场猪流感已经造成至少20人丧生，以及另外1000多人生病。墨西哥当局说，还有48人死于流感，有可能是这一新型猪流感病毒造成的。在有关猪流感的消息传出后，墨西哥城许多人在公共场所都戴上了口罩。化验结果显示，造成墨西哥的患者死亡的病毒与在美国加利福尼亚州和德克萨斯州造成8人患病的新型病毒体相同。但是当局说，美国的8名患者病情较轻，而且都已经康复。这些患者没有一个曾碰过猪。世界卫生组织表示，正在召集专家小组开会，考虑提升这一传染病的警报级别。祖马和南非执政党非国大已经赢得南非大选，他们得到了所有登记选民中过半数的支持。有关官员星期六早上说，在所有选票即将计算完毕之际，非国大已赢得1160万票。非国大可能已经达到赢得国会2/3多数的选举目标，这将让该党在不需要其他政党合作的情况下就能修改宪法。不过非国大的领导人们已经表示，他们并不打算这么做。非国大赢得2/3的多数后，也可以毫不费力地通过立法和制定预算。南非国会的席次取决于选举结果，之后国会将选出总统。非国大领导人祖马目前将成为南非下任总统。以上是这一小时的美国之音国际新闻，感谢您的收听收看。